每天叫醒我的不是梦想，而是他妈手机的电量。Oh, time to let it flow. Can you be so sure? How to be slow? Gotta learn to be slow. Believing in legacy and floating in melody. Yeah, I'll close my eyes. Slowly we beat on the time.看看今天有什么？南瓜泥、可乐，还有没有？还有雪碧，为什么突然会有个雪碧？有个雪碧，还有冰块，死厕所。现在对于丸子给的福利，都觉得有点不单纯。无肉的一天。11月25为世界无肉日，也称为国际素食日。无肉日活动也早已在不少国家推动，也有不少肉食企业推出了素食产品，麦当劳的素汉堡以及肯德基的素炸鸡等。全球温室气体排放以畜牧业18%最多，超过工业还有交通运输。畜牧业也是亚马逊雨林被砍伐的主要原因。巴西总统放宽雨林开发畜牧业的政策，更让今年亚马逊雨林火灾一发不可收拾。而在日常生活中，我们也只要适当的调整菜单，就算一天一餐或是弹性素食，也都会对地球产生帮助的。好，来看看现在各剩了什么呢？那个柠檬没有用到的泡菜，一小条葱、大蒜、辣椒，莫名其妙的贴心的雪碧、腿肉、腿肉，却跟我说今天要无肉的一天，耍我是不是？南瓜总算应该是要给我喝的，冰块，冰箱里面的东西，鸡蛋5颗，洋葱、生菜，就剩这些而已了。我觉得生菜、洋葱，做个欧姆蛋好了，3颗好了，雪碧，我们可以偷喝一下。南瓜可以吃生菜沙拉用，就这样。那我们就先来做早餐，欧姆蛋吧 ，Let's go。怎么感觉昨天跟今天都在打东西啊？哇，怎么跑出来这么多蚂蚁啊？就打到这个样子。今天是无肉的一天，吃这种版本的比较感觉会饱一点点，比较蓬松。空气都给它打进去，来煎。舒芙蕾，或称作蛋奶素，是一种源自法国的甜品。舒芙蕾一字来自法语一个动词 souffler 的过去分词，意思指蓬松的胀起来。
原本是有加入面粉的舒芙蕾厚松饼，而纯蛋的欧姆蛋做法充满着空气的蛋泡沫，从半圆形的欧姆蛋中间满溢出来，口感外酥内软，可以单吃也能佐上 cheese、蔬菜等自己喜欢的配料，是个简单又不费工就能完成的美味早餐。这个瞬间要抓住。舒芙蕾，我觉得有点半生熟的感觉，这样吃起来，之前在家吃就比较蓬啊，让它有点饱足感的假象。它有点像是舒芙蕾的感觉啊，它会把比较空气打到里面，感觉比较蓬，所以吃起来也会有个蓬松感，好像比较多一点的感觉。你知道衣服的清洁也会造成碳排放吗？一次洗衣服60%的能量在清洗和晾干过程中释放。洗衣机除了会造成水和电的浪费，使用到能源最后还会释放4公克的一氧化碳，而省时的烘衣机却比冷气机还耗电，产生了大量温室气体排放。所以我们可以洗衣时集中大量清洗，而衣服不是很脏污的时候，可以挂在窗外让自然风吹拂，利用日照及自然风把异味带走。这些简单的改变就可以替你减少洗衣90%的二氧化碳排放量。这边有什么可以用的呢？梯子，绳子，用胶带贴吗？夹子，网子。这边怎么到处木板上都有？这个是节蛹吧？希望在离开这个小木屋之前，可以看到其中有一只羽化，看到这瞬间就哭了。哇，好 feel 哦！我感觉好像在农村生活一样。像我本来就是花莲人啊，
是个真开朗。哎呀，哇！突然觉得这样子好悠闲哦。不是有雪碧，不然来喝个雪碧。哎，来喝个雪碧特调好了。Go go！一样，先来磨豆。哦，先来个20颗豆，超过算了，随便。天哪，这掉到地上了，还是请给大自然。一个咖啡豆吧，来吧。看哪个虫子今天晚上要熬夜了。其实，咖啡因是植物自己的秘密武器，具有多种神效。植物不仅仅将咖啡因用作驱赶害虫，还能吸引蜜蜂为其精确传粉。因为咖啡因能使蜂类对植物的长期记忆提升，以此大大提高了蜜蜂在同类植物上来回采蜜的可能。若是含有咖啡因的叶子落在地上，咖啡因进入土壤还能抑制周围与之竞争的植物生长。而人类竟将咖啡因当作食物，这绝对是植物们始料未及的。水完。好了。然后变大了。看来早上没有让我白跑了。有超过。算了。OK， 还有今天的雪碧跟冰块，既然他没有讲，就把它用掉。Shit！ 哇，哥，漂亮的渐层，雪碧咖啡特调，哥。把它拉散啊！哦，夏天除了啤酒以外，第二个应该就这个吧。都会洗衣服的时候，就是一大坨一起去外面那种自助投币式去给它烘衣。家里是有晒衣空间，可是但就是会变成想要节省时间，就会宁可去给人家烘衣。在这边晒衣服可能是空间的原因吧，一晒上去，当衣服被风那样吹荡之后，真的有种很惬意的感觉，就突然觉得很想喝个特调。哦，怎么又下雨了？可恶！啊，可恶！又下雨了。看给我几个电？可恶，只有2个电而已，我手机已经没电1天了。fuck！ 不要再下雨了！天哪！
今天来做生菜沙拉吃哦。切洋葱。韩国人都很喜欢这样子切菜，因为这样切菜真的很不好切。汤匙可以挖，我直接抠掉。整朵加点料。洗个菜。下去，今天吃不了肉，靠它来挽回一点点好吃的感觉。我再加入，如果红酒醋就要来点柠檬，记得剩半颗。OK， good， 这样就可以了。试看看。南瓜真的是神救援。要是没有南瓜，干汁菜就完了。我觉得菜的话，其实也是很多变化，像料理没有肉的料理，还是有很多种变化性的。生菜沙拉也是，它变化很多，不一定就是你要去加凯撒酱或是什么。所以我觉得加个油醋酱或是柠檬来代替红酒醋，我觉得就很好吃。尤其是南瓜，只要煎一下，它就可以代替肉的味道。所以今天的话，有蛋白质，也有淀粉，还有碳水化合物，所以其实基本上的营养都有了。刚在吃沙拉的时候，这胖胖锹形虫一直想冲进来。大自然，一个咖啡豆包，来吧。看哪个虫子今天晚上要熬夜了？我奇怪，今天飞好久还是不会累。对不起，我错了。这几天如果只要下雨，我就没有电量可以用了，所以就变成滑手机会滑得比较小心，就变成我只要快速看一下有什么讯息需要回，有什么 email， 这样就好了。如果是以前，就会一直滑下去，就一直滑 IG， 就 IG 上就像是一种
你把自己觉得美好生活的投射吧。有时候这样去滑一滑，你说羡慕吗？有时候好像就是满足那种眼睛的渴，所以它会一直无止境的滑下去。因为我早被手机制约了。每天我都会习惯性的滑着社群软体，然后 You're gone. It all went so well. I wish time would stop when I turn up the alarm clock. 感叹着他人的生活。在睡不着，别离睡不着，下课睡不着，我也睡不着。Toffee 睡不着。睡不着 ，Fergie 睡不着，我也睡不着。Your pretty face caught my eye when we first met. Just you and me, we're going out today. We're talking,